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哈，这个图了哈，两个分子的甲哈，反应生成两分子的乙，好，就甲哈，反应生成了两分子的乙，与一分子的丙，那已知甲与丙哈，三者为不同的纯物质，那么它的乙哈，它分子式呢应该是什么？那这个这个哈。小的哈代表 A 嘛，那大的哈代表 B， 这个代表什么呢？代表两个什么呢？这个是 A2 啦哈，或是我们大的写在前面哈，哦，这是 B2 哈 ，B2 连 A2 了，它变成多少呢？变成哈这个加多少呢？加这个是B2 了。那这里的话它一定什么呢？一定是这两分子嘛哈，他说呢与一分子的丙，两分子的甲形成两分子的乙，两分子的乙，那这是 B2 的话哈，那这里的话哈，这里有两个嘛，那这里有四个，所以剩下什么？剩下两个，所以这个应该的话两倍的 A2 和 B 啊，哦，那这样的话就平衡了，哦，这样的话就平衡了，所以哈，这个乙，这个乙什么？乙这个物质哈，它的化学式呢是等于 A to B 的，哦，应该是 A to B， 哦，你给它平衡一下嘛，这里的话是 B to 嘛，哦，这里总共有四个，那这里两个，所以这里剩下两个，那因为这里有四个啊，所以是两倍的 A to B， 所以这个哈应该是 A to B 的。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应该要选 C。